梦到我又喊我名字，哎，做你的朋友我应该是开心呢、啊、还是悲哀呀、啊？啊，梦见被我修理啊？你是修理不成还杀了我，还有血缘剑呢？血缘剑？啊，武林争霸？哎呀，年纪多大了呀？还看什么热播剧啊？网络游戏呢？省省吧你。哎，我跟你说啊，今天我给你约好了心理课，今天第一堂课不要迟到啊！哎。缺乏自理能力还不找女朋友，真是的，失败了。哦，你少来啊你，你不也是光棍吗？啊？哎，你不会还在给你那个青梅竹马吧？这多久了啊？哦，去你，打你！现在快毕业了，我要找工作。啊，我这种是念金融管理的。金融管理的要去找大公司，抓紧自立。哪像你啊 ，IT 狂人，哎，一部电脑走天下，真潇洒。你别打岔好不好？不是打岔，我讲正经的。嘿，我已经想好了，我要去哪儿了？那，噔噔。现在的形势对我们很有利，要保持这种状态，我们必须要开发新的社交网站。我们需要最顶尖的技术人才，所以我们需要找到中国的扎克伯格。是啊，你是不是有目标了？小曼，我想我们已经找到目标了。你看看这个，2015新世界，你应该知道吧？嗯，这是中国人第一次凭着互联网技术和创意拿到了戛纳广告节的金狮奖。这个作品就是这两位年轻人做的，韩子静就是我要推荐的。韩子静，他15岁就进入了全国著名的科大少年班，18岁发明了聊天软件，20岁就编写了最流行的在线游戏。但期间与人打架辍学2年，后来直接攻读计算机博士，马上他就博士毕业了，30年，难遇的 IT 天才。欧阳过，
从幼儿园班长一路到博士生班班长，品学兼优的好学生，美国注册会计师，哈佛大学经济学硕士。回国后，为了适应中国市场，在国内用功读了金融管理学博士，超级管理人才一名。非常好。IT 界的绝代双骄，用它来形容这两个人再合适不过。总裁，我了解过，目前这两位年轻人非常抢手，咱们的几家竞争对手可都盯着他们呢。我觉得一定要尽快签下他们。条件可以谈，高薪高职。这个韩子敬从小在孤儿院长大，比较有性格，不是很容易能说服到我们公司的。那就想办法说服他，千方百计。我已派客户总监楚若琳出马，若琳的个人能力我倒觉得很 OK。 是吗？那行啊，这算不算是美人计啊？马斯诺先生早在1943年就在自己的论文中把人类需求分成生理需求、安全需求、归宿需求、荣誉需求和自我价值需求五个层面。下面请哪位同学能够给我举出具体的例子来说明一下这五种不同样的需求。生理需求是最基本的需求，比如衣食住行等，是婴儿级的需求。安全需求则是社会保障，是儿童级的需求。等一下等一下，这有点太复杂了，听不太明白。那我换个例子，西游记中五个人一起去西天取经，可是一路上的行为非常不同。再等一下，西游记怎么会五个人呢？不是四个人去取经的吗？那唐僧、沙僧、悟空、八戒，那第五个是哪来的？白骨精啊。没有好好读书天天玩网游的人当然不知道白龙马是西海龙王三太子的故事了。取经路上八戒喜欢偷懒，沙僧得过且过，白龙默默无闻，唐僧经常哭哭啼啼，只有孙悟空一个人在拼命。这跟马斯诺有什么关系吗？唐僧、悟空、八戒、沙僧还有西海龙王三太子小白龙五个人的行为不同，恰恰代表了马斯诺五个精神层次的需求。八戒的偷懒贪吃需求是生理需求，沙僧的凑合代表他的需求是安全，白龙是归属，唐僧是荣誉，而孙悟空则是自我价值的实现。好，下面我们再继续上第二节。谢谢啊，帅哥，可不可以？不可以。同学，同学，同学，站住，站住，站住！叫我吗？对啊，我是在叫你。你刚才说的那个《西游记》的说法真的很棒，但是我怕是我们之间有点小小的误会。你说能不能我请你喝杯咖啡，让你了解一下吗？我可没有时间陪一个狂妄的人喝咖啡。不过，喝酒可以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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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
郑伟先生，我是时代财经报的记者秦天北，现在您方便回答我几个问题吗？这位记者，想要采访的话，请提前和我们的公关部预约。哦，我给你们公关部打过很多次电话了，但是他们说郑总不在。郑总，作为记者，我有权利和义务对于事情的当事人进行提问、采访和跟踪报道，所以我希望您能配合我。这位记者，我们新潮网络和各大媒体都有很好的合作。我本人呢也非常尊重你们记者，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可以通过我们公关部来通知我，我会回答你的。哎，郑总，先生，郑总，我不会耽误您太多时间的，我只不过想知道您对于贵公司收购风油网时拖欠那些被裁员工补偿的事情，你有没有给过一个说法？补偿的费用我们会安排的，到时候我会向你们公布的。郑总，先生，但是现在已经拖了3个月了，那些员工没有得到任何的补偿。我想知道，这是因为你们公司内部的办事迟缓呢，还是因为郑总你根本就不想解决这个问题？具体问题我会再次公布的，到时候会告诉你们的。走。郑总，你要正面回答我的问题啊！郑总，郑总，开了，开了，走吧。以后这种事情不要再来烦我。你去通知公关部的主任到我办公室来一趟。好，早不来晚不来，偏偏这个时候来，到底出了什么事？请。喂，小七啊，我最近发现了一家很棒的西餐厅。刚开张不久，我们晚上一起去啊。嗯，我应该去哪儿？那晚上见啦。好啊好啊，你可不要迟到，我跟你说。对，你先过去。嗯，好的，那我们电话联系哈。嗯，好，嗯，拜拜。喊什么？吓我一跳！又给你男朋友打电话呢？不是男朋友，是女朋友。我还没有男朋友呢。我才不信呢，你会没有男朋友？那前两天来找你的那个男孩是谁啊？我同学，那种只会扮酷装成熟的小孩，根本就不是我的菜。还不是你的菜呢，本来就不是嘛。我说二位，咱能不能先处理完我这伤口，你们再聊？哟，伤口挺严重的呢。医生说了，先要打一针破伤风啊。哎，等一下，这点小伤要打什么针啊？打个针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这点小伤你给我包扎一下不就行了吗？你的伤口很深，针是一定要打的，不然感染了可不是闹着玩的。哎，咱们可以换种方式，你给我开点消炎药啊，开点消炎药。哎，我说你该不是怕打针吧？你才怕打针呢。哦，没想到你个大男人胆子就只有这么小哦。懂什么呀你？打屁去了吗？坐过来啊。真的？真的。确定吗？我确定。你该不是怕多挨一针吧？你打呗。行。小七姐，王医生让你去一下。哦，好，那郑源你给他打针，我过去一下。好。喜欢看你紧紧皱眉，叫我胆小鬼，你的表情大过于朋友的安慰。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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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等一下，我去个厕所。哎，等一下，打完这个针再去，很快的。
不是不是，我真的要去个厕所，我不是不打这针啊，我去了厕所回来你再打好不好？哎，打针是一件非常严肃的事情。你看到这个针头没有？擦一下就扎进去了，擦一下就拔出来了，很快的。笑什么笑？没见过人家晕针啊。见过是见过，但像你晕得这么惊天地泣鬼神的，还是头一次。喂，你到底来不来啊，小姐？我告诉你，那家餐厅是要付定金的，定金我已经付过了。你到底来不来？哎呀，你太过分了！我告诉你啊，我要跟你绝交。子敬来了，啊，秀姨。他是，我来给你介绍，他是。阿姨好，我叫楚若琳，您叫我若琳吧。啊，你好，若琳。哎，你们想吃点什么？就，哎，来两个小菜。我们今天来的主要目的是喝酒。
可不要小看我们学计算机的人啊，我让你看一下我们的厉害。嗯，给你玩个游戏，这里有个餐牌，在上面点，你随便挑一个，你说出来的话我就能告诉你它多少钱，我说错了我喝，我说对了你喝，怎么样？好，你看好了吗？好了没？好。飘香葱花饼，20。水晶煎饺，16。西斯蛋糕，22。芒果慕斯蛋糕，12。五谷杂粮，20。烤多春鱼，20。酸辣凉粉，12。菠萝咕老肉，20。水煮肉，哪有水煮肉啊？你骗人啊！要是你不相信的话，好，这上面的，只要让我看一眼，我就全记住。一眼哦。嗯。黑山伯爵。12。天使乳酪。22。柠檬绿茶。15。芒果西米露。18。泡沫冰咖啡。25。焦糖玛奇朵。28。哇呼！你跟这家店那么熟，嗯，不会背下来了吧？真的还有这么傻的人，谁会把餐牌记住呢？不可能。这样吧，嗯，你要是把这瓶啤酒的条形码背出来，我就服你。这真的不可能。那，啊，我好。6 9 3 7 8 4 11 00 21，耶！果然厉害，嗯，简直就是个计算机嘛！就是嘛！我服了！喝！计算机，嗯，你毕业后想做什么？我想做什么？我的想法是，想用我的软件程序去改变整个世界。告诉你一个秘密，我打算在我毕业以后自己出来创业。我相信有一天我会变成中国的乔布斯。来，对我能改变这个世界，干杯！干杯。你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你那么能喝呢？你要喝多少才会醉？还有啊，你到底是学心理学的还是学文科的呢？啊？那你喝完这杯我就告诉你。喝完这杯？喝完很多杯了，这个都没有了。有啊、你看啊，干杯。干杯，干杯，干杯！郑总，媒体宣布了今年网络企业的排名，咱们星潮排在第2。星潮网络这20几年风风雨雨不容易啊，微风时代一直和我们捣乱。嗯，放心，我们早晚会打败他们的。哦，对了，有个事情要向您汇报一下，那个韩子敬马上就要博士毕业了。哦。我忙的居然把这件事情给忘掉了。万一韩子敬被微风时代抢走怎么办？签约了吗？还没有。哼，培养成才，争取让他来星潮。这件事你帮我联系一下。好。子敬，醒醒啊，快起来。嗯，快点。
现在几点了？都12点了。12点？哎，他人呢？啊，那个若琳买完单，早就走了。走了？还喝那么多？酒走进来了，臭货！你别管我，你去上课，上课啊！好好好，我不理你啊，我去上学了啊，你自己好好睡一会儿。哦，你说的对，不能睡，现在上课很重要，我要醒，我要醒。哇，我是耳鸣还是太阳从北边升起来了？上课很重要，你说的？我说的。走吧你。好好好，哎，待会儿我中午一人吃饭，你自己看着办啊。走吧你。困呐，先生您好。我要这个，还有这个，再来个这个。好的，谢谢。哎，兰姐，嗨。哎呀呀，好久不见了。是啊，转眼你博士生都要毕业了。来坐啊。哎呀，这么久不见，你越来越漂亮了。真没想到你现在是堂堂威风公司的副总裁。哇，好厉害啊。还好啦，你也一样啊，越来越帅气了，跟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一样，还是那么意气风发啊。当年要不是你家里出了事情，我想你现在应该是美国哈佛大学的博士毕业生了，也许在华尔街也崭露头角了。啊，对了，伯母最近怎么样啊？我爸爸出意外以后，他精神一下子就垮了，他身体呢一直不好，所以就啊，对不起啊，我真没想到会出这种事情。没关系，真的别担心，别担心。李总，我没迟到吧？琳达，你来的刚好。来，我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我的师弟欧阳过。欧阳，这位是我们的客户总监琳达。久仰大名。你好。坐吧。对了，欧阳，你现在一定拿到很多公司的邀请函了吧？啊，接到一些，可是来不及看。那我就长话短说了，今天约你来就是想邀请你加入我们威风时代公司。李总一直说你是金融专业的高材生，也是不可多得的管理型人才，我们都真诚地希望你能够加入到我们的公司。琳达也是个高材生哦，她是美国哈佛大学的心理学硕士。想当年我好像为了招揽你还专门飞了一趟美国呢。您可
可不是专程为我飞的吧？我记得那一次您一共招了30多名名校毕业生，而我只是顺便被您捎带回来的。其实最好的办法呢，是让欧阳到我们公司实地考察一下。诚意我们有，实力我们也有。欧阳，于公于私，我都非常希望你能加入我们公司。你的实力我很清楚，你的加入呢，一定会让微风时代如虎添翼，给我们带来更大的效益。而我们的实力呢，也一定会为你的发展提供一个最好的平台。哟，下面呢，我还有一个会，琳达，你就陪欧阳好好的聊一聊咱们公司的近况喽。哎，兰姐，你这就走了？哎，我送你，我送你。没关系，你们聊吧。啊，拜拜。啊，拜拜。你是不是十几年前在华侨中学念过书的？是啊，我记得小时候很多女生都追你，还帮你起了一个绰号叫杨过。嗨，琳达。嗯。你是楚树林？嗯哼，哎呀，难怪你这么眼熟。是啊，坐下说吧。好，坐。哎，我刚刚一直都不敢认你。刚才看到资料，我还吓了一跳呢。直到见到你，你没变哦，还是那么酷。你去变了。我变了吗？变漂亮，变成熟了。哎，我们这么多年不见，难得见面，要不我请你吃饭？不行。啊，我的意思是今天不行，我还有工作要忙呢，改天我请你。眼为定。眼为定。好了，差不多了，我也该走了。那我不耽误你时间了。再见到你真好。我也是。1954年，马斯洛先生在他的《激励与个性》这本书中探讨了两种不同的需求。这两种不同的需求就是求知需求和审美需求。这两种需求啊，没有被他列入到他的需求层面里面。他认为这两者应该是在尊重和自我实现需求之间。同学们明白了吗？好，下课。来来来，我求你，今天俩去哪吃饭呀？教授，我想问一下，那个昨天不是有个女孩什么西游记西海龙王三太子那个？哦，是不是和你辩论的那个女孩？对对对对，怎么今天就不见了？对呀，我也没见到他。那您知道他是什么系的吗？不知道，他是来旁听的，教务处临时安排的。怎么，你有什么事吗？没有没有。啊，那就好。谢谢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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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哎哎，我跟你说，今天啊，所有好事情都发生在我身上。威风公司正式聘用我当市场总监，直接录用。还有啊，
我一直跟你说，让我朝思暮想，那个非他莫娶。今天终于给我碰上了，朝思暮想，非他莫娶。喂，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啊，嫉妒我？嫉妒我你就说吧，嫉妒我，嫉妒我，你嫉妒我，你嫉妒我，我无所谓，我，你高兴我得笑，你生气我得哭，这什么道理啊？啊？哼，嗯。Sweetheart, baby。 今天早上还好的，怎么回事啊？啊，说来听听。哎呀，嗯，好，咱们说点别的，说点别的。哎呀，这样吧，你跟我一起去微风公司，你说呢？公司靠谱吗？互联网行业龙头，绝对靠谱。我不去，我要自己创业，我不想被别人约束。大公司说明他有实力，有资源，在这个行业里面，他绝对有最先进的技术设备，你放心。我就不信他们肯定是把所有的钱都放在宣传啊什么吹牛的上面，一定不会把它放在设备上，我不信。你别老那么固执嘛，改天我们俩一起去看看，你说呢？哎，我不去，要去你自己去吧。好，不去，不去也能闷在这里嘛，对不对？你看啊，今天晚上夜色正美，咱们去喝杯酒，你说呢？好不好？黑月色多么的美，把我当成你妞了。没有把你当妞，咱们去泡妞，好不好？哎呀，走，哎呀，换衣服，哎呀，别搞了，我可以自己去的。坐，换衣服，坐了，换衣服，嗯，换衣服。开心点嘛，待会儿去喝个够吗？啊！是啊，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不好意思啊，对不起。哦，没事，神经病。哦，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不高兴了，你被幸福甩了。哎呀，别放在心上嘛。总会碰得到的。嗯，找了半天没找着，我估计再也不会出现了。那就正好啊，我们去找新的。哎，待会儿去喝酒，我请。嗯，那好啊，我喝最贵的。没问题，不过我就500啊，你看着办吧。好啊，500就500，算你仗义啊。哎，走吧。来，小妹，来，再给我来一打啊！啊，好，等一下，两瓶就好了啊！好，不就十个燕子，干嘛喝那么多啊？我才500块啊！嗯，不许说，不想听啊！行，要喝一起喝，要醉一起醉啊！这样才够兄弟嘛 ！OK。买，好，你们的酒。嗯，谢谢啊。哎，美女，这两瓶先放下，我哥们儿有心情。好，先给你们了。啤酒妹，谢谢啊。过来。我们这边先点的酒，干嘛先送到那边去啊？啊？是不是看他们长得帅，心动了？我们康哥也不差呀。哥，实在对不起，要不这样吧，今天的酒都算我的。敢跟康哥发横，你过去叫他过来给我们康哥赔个礼道个歉，就没你的事了。
康哥，实在是对不起，您大人不计小人过。要不这样吧，这酒我干了。嗯，你干了？你算老几啊？你耳聋了？我大哥说话你没听明白啊？我大哥说话你没听明白？不就一瓶啤酒吗？对不起啊。怎么着？啊，这样吧，我把这瓶酒一口喝完了，你就放过他好不好？就这么定了啊。哼，看啊，哇，你看你看，多喝了多喝了，喝完喝完喝完了，厉害厉害厉害啊，厉害厉害，康哥还满意吗？真厉害啊。